投出八块落嚟，我就有感觉，尴尬。尴尬。要跟你讲一句话。你要跟坐喺尴尬。我爱你。难怪是明世最灵活的胖子艾辰。大家好，我是艾辰。Hello， 唱得太棒了，辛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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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哎呦，于大哥唔尴尬啊，要不唱歌就老歌啊。我唱几段，你无好我唱啊？我唱了整段，这么多汗。你哪位啊你？可以去一个大口袋哈，那个东西啊，唱歌。你刚刚唱半天，我在台下的，你刚刚唱的是哪一国的？于大哥，英语还是国语还是台语？台语，台语哦。我不是大口啊。哦，啊，你无？你大口？你我是偶像呢。你这个体格不是大口呀？小跨大口，小跨大口。胖丁的对啊。小胖子的，小胖子。对对对了，啊，你今天在冲啥？我今天是有任务的啦。你有什么事？我们明世啊，最近有一部大戏。哦。洪水世家，风水世家，明世的八点档，对，有两个重点新人，是，对对对，一个是我，一个是接下来。等，明世有两个重点新人，对，一个新卖门工很像，嘿，其中一个是你，是我，我有演啊，你很认真，好了，你是其中一个啦，对对对，而且这个人跟我有渊源，嗯，哦，有关系，他会音乐，嘿，你看看我刚刚唱歌，我也会音乐，是，他是才女，是。我也是有才艺的，我是才子啊，才子啊，对，所以两个都是新人，而且都懂音乐，我来介绍他那是最适合的。好，赶快来欢迎我们的林奕馨。哎呦 ，Hello， 于谦哥好，于谦姐好，大家好 ，Hello， 林奕馨，这才是重点栽培的新人嘛，重点新人，你看是夺灯队，奕馨真的是才女啊，尤其在我们那个风水世家里面跟柯淑媛对手戏，男女主角，我知道她是演她女朋友嘛，是是是是，啊，你讲半天，你昨天我就没看到你啊，你没看到我，没有，今天没看到你，目前播了十集，其实我有出现一集了，我算是特别来宾了。可是重点在后头嘛，对不对？重点在后头，在后头，没有啦。说真的，他一出现我就看到了，超可爱，很憨厚，不错啦。对，然后艺兴也是啊，一出现一直看那拉拉队伍哦，哇，跳个有够艰苦的啦。哎呦，对啊，叫位三楼跳来呢。你好。对我们拍那个戏，其实我还因此而受伤。为什么受伤？因为我们就是想要营造一个我掉下来被淑媛哥接住的那种紧张感。他没有接好是吧？哎，没有，他接得很好，可是我掉得不好。哦，这样子。哎，都没有用替身是不是？直接掉下来。摔下来的没有用替身，然后我的脚就脆胸。你看都完真的。对。可是看起来画面还不错，所以就觉得受伤是值得。你看，演员这辛苦吼，都是要把上好的呈现给观众朋友啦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拍戏真的很辛苦啊。对啊。应该。今天来节目呢，也有慰劳你，希望可以完成你的心愿。对，只要你讲得出来的，你心目中那个偶像是谁，我们就有办法把他请过来。好，对，所以我要讲我的偶像，对不对？对对，啊，那 Super Junior 是吧？是，我本来被请，啊，多应该的播音，多播音，嘿，不要弄，你能够跟别的不？那梁朝伟呢？梁朝伟，哎，这个近一点，这个近一点。你说那个会放电的那个梁朝伟吗？对，我非常欣赏他。问一下于大哥有没有办法？搞钱寡厚的你，哎呀，你跟他很好。一通电话开水飞过啊，你。你的面子好大，真的，期待哦。好吧，那赶快把他请出来好了。给出来，给出来。掌声欢迎梁朝伟。真的假的？不会吧？哎呦！多谢多谢，唔该，韩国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系梁朝伟，于大哥你好，你好，好久没有看见你噶，越来越严峻了吧？你最近样子好像不太对啊，没有问题啊，有人叫我个名字，我就自己出来了吧？你知唔知啊？我知啊，知啊，系啊，有人讲说我是他的偶像噶，是啊是啊，有啊，我听到你个电话我就来了，在你旁边啊，旁边，哎呦，哎呀。
哎，你刚才你打掉我于天大哥的卡，我是影帝打掉他的卡，我扒他的头我都不敢了。你说什么东西啊？你那个脾气都没有改，没有改啊！几年前那个被你打的，现在都已经长草那么长了，哥。啊，真的啊！超伟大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明星八点档的女主角。我知道吗？刚刚我在后面都有听到，有听到了，对对对，很厉害的重点培训那个新人嘛，林奕馨小姐很漂亮的，她的戏我都有看呐。真的啊？你是她的偶像啊？我是他的偶像啊，我是他的偶像啊，有人头奖吗？我知道他的偶像，要握个手一下啊。我像今天长得怪怪的，长得不太像。还像没关系，相处久了就像了吧。人都是要这样子的吗？跨关系的感觉，我就知道你的个性，没有错。但是你今天叫你梁朝伟啊，我想要问你困饱未？哦，我困足。到底哪一点像他？从头到尾都觉得不像啊。哦，你哪里讲？我从头到尾，我的眼神你拢无看到。安怎？好像小偷啊！你这什么眼神啊？你讲这眼神像梁朝伟？敢无形容？哎，我该上心的所在提出来你看。哦。你咁一定要用提，我会惊呢。哎呦！真的，我咪看到啦。你安尼啥咧？我咪看到啦。对对，啊对先。牙头。讨厌。你看嘛，你牙头大概嘛敢管。一心要跟你说不好意思，诚意我们诚意到了啦，希望你不要见怪。好，不过你两个真的在那个八点档表现得非常好。然后问你，你戏里面是不是苦追那个王童？哎，明明嘛。对，明明苦追明明。对啊，现实生活当中你也是爱得要死，王童你也爱他爱得要死。对，是。你还拍死？迄都有影代志，讲我还拍死啦。所以你讲，因老咧演。对啊。完全拢同款呐。你演你家己得好啊。对啊。你话好演。是讲王彤甲你戏教了就好诶。什么？他教我？他。我教他。你教王彤演戏？真的。所以伊戏无你也好，你也较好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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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比较懂教戏啦。哦，所以就听起来就是你专门在教王童演戏就对了。没有啦，切磋啦，切磋提点提点。哎，但是你还是有教他嘛？对，而且戏里我是苦追他，很怕他。是，但是戏外呢不一样啊。哎呦，我叫他往东，他不敢往西啊。哎呦，我叫他吃饭，他不敢给我喝水。你这么 man 啊！我叫他站起来，他不敢给我坐下。哟，开玩笑，当然是这样。我想不到你还是个大男人呢。开玩笑，从外表看不出来你是大男人呢。对，你都不讲，我们还真不晓得呢。嗯，哦，动手工艺这么就我厉害。可是点回来啊呢？你哪有这大？啊，那多好，王彤多卡电话来啦！你干嘛打电话给他？啊，多无接到，阿姨多留言给我啦，阿姨讲有话要跟你讲啦，王彤叫你陪白虎安，四大块。没有啦，你不讲，你叫伊翁当银刚翁西，其实是他叫我往东，我不敢往西；他叫我喝水，我不敢吃饭；他叫我站起来。我不敢坐下，对啊，讲错人了，不要爱面子，对吗？爱面子干什么呢？戏好不好哈？我觉得当然固然很重要，但是虚心接受呢更重要，对吧？台语嘛爱练嘛爱讲，啊，今天难得影帝在嘛，打开收音机来，来动作影帝啊！影帝来给我们笑场的尴尬，今天难得影帝在。你要看领军的，我真的是影帝个。影帝也分身了，要讲个清楚。好啦，影帝的分身也很丢。我唔知影讲梁朝伟影帝，你甲我教一下戏面安怎演无？好好，看你这样辛苦的眼神哦，我甲你教一点啊都好。唔是教我啦，教因两个啦。因两个，因两个无下，因两个是变哪教是？才早一下睡一下吧，这就到。好啦，教中意的啦，啊，就是不行啦。你这款的无法多，就是你爱有这个。硬要改了。哎，你哪？你讲我丑人也有选择美的权利啊。两地人来啊，对不对？叫我你老人家这里啦。嗯，你看我这么爱看的，你去呀，你去呀。哈哈哈。唔，真安尼啦。你要家这里。你哪安尼啦？来我家，来我家。各位亲爱观众朋友，这戏要演了好，吼，然后金属爱看板，嗯，让他演那个层次是安尼，他把那他给你。内心戏要出来，演出来。好，啊，你现在是女主角。哎，阿瓜都拍摄。好，对戏里面叫示范一下，示范一下。嘿，戏里面名字叫嘉燕。嘉燕。
你就好亲像天顶的迄粒星同款，闪闪烁烁。我头一摆看到你，我都感觉，我要跟你讲一句话。我爱你。不是好好的吗？干嘛换音乐嘞？对啊，安尼就好啊啦。他都已经有一点不为所动了。哦，这可能鬼哦，你就可以好好的。所以我觉得刚刚有没有听到？台语记起来，记起来了。记起来。我全程用台语吗？对啊，对哈。你那无嘞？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来，而且我还可以啦，好，就拜托你。哎，你看不着眼神了，来 ，Action， 加劲。看到你。我来听着讲你叫加掉啦。家宴啊，家宴啊，家宴，我打宴的，你得我宴，家宴，家宴，家宴，哦，家宴，家宴，家宴，嗯，看到你，长像天顶的一粒星，闪闪细细，头一摆看到你，我就有感觉，感觉，别，别跟你讲一句话，你别个才感觉，哇。爱你，搬伊就搬起啊！你脚来手来咧，你头先嘛是安尼，我干嘛呢？我改变我就无啊，咱大叔来叫，是我甲叫来才无。对啊，你讲那吉他吼，我是唔敢讲，唱歌哦，艾辰真的唱得很好。那 Andy 哦，对啊，你两个那北音哩，北音哦，我叫一个戏精演给你们看。哎呦，有戏精啊，够戏精啊，你个边啊嘞，个很好戏精，戏来得够精哦。你过来我家来。你 N 一本，你 N 都叫黑 N 一本。哇！这个天顶的星，你闪闪细细，哇！我看到你，我就感觉，我想要跟你讲，我爱你。对。是不是无啦？我你培养你卖，查好唔啦？嘿啊！你培养情绪，啊，是得受单数啦。我啦，去培养啦，我怎样？太吃苦啦。你看伊就看伊，你脚底下搓搓搓。不是伊在笑出来，我咧拍演啊，啊你不做拍配合袂啊？啊你唔在查讲你戏演了好。嘿啊，这个讲叫做戏精哟。哦哦，戏精啊你演。诶，加个，你是好做加个，还是加个？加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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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唔能笑呢吼。你哦，看你个目睭，就看到都天着。家己用安尼是变哪样啦？我才干嘛呢？你讲袂使，你讲袂使好应用着啊！你拄仔讲歹听话，你知无？对啊。我安尼哦，好。靠气氛的，难得有这款机会，你才真正袂晓配合你是啥？空间的。对啊，不过艺兴哦，他真的厉害的地方是他的音乐底子太强了。对，音乐底子。我第一次看到他的时候是在网络上 YouTube 上面的，一几个人哦，他都生就这种的乐器，而且是同时哦。啊，几个人有法多人生下的嘴，同一时间啊，同一个时间玩三种乐器，怎么可能？哎，乐器啦，我跟你讲，那你跟我差不多哎。哎，大哥，你也在？我是同一时间可以做。做三样事情还可以唱歌啊，那呢？哪三样？三样事情呢？昏干的，搁啉水，搁歌，搁唱出来呢。哦，大家是才华，你是歹习惯，你看啊。哎，我你讲无，你看麦，加一支烟，搁啉水，还搁歌唱会出来，你。啊，不，你迄种甲伊迄种无共款。无共就对啦。对呀，他那个真的很厉害。真的吗？看过，真的。我是无看，我没有上网。那你要不要看一下？现场可以。现场可以。你看麦啊。